大家好，我是本次的航班的飞行员程潇。欢迎大家和我们一起经历一场爱奇艺的特殊之旅，请您对号入座。我们的飞行时间大约为一个小时，希望大家能享受这次特殊的旅程。本次航班即将起航，祝您旅途愉快，谢谢。就是有的人有，你看今天嗓子有点不舒服。终于想吃一颗了，我。哪儿只要是可以的时候，我都会放。蹦迪是吗？你这个包比别人的包鼓那么多。这应该是一斤核桃。核桃，对，一斤。因为唱歌喜欢跟那个弹核桃，每天在现场咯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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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无论是对待同事还是对待朋友，海哥跳舞我可不是这么叫的。我一直在笑。小毛肚来，来看好了啊！谢谢谢谢，我们为你准备。说相声啊，好的，这么没唱，这别的也可以。嘿，好，下次我们，下次我们再说啊，那个，我们倪总肯定要做咖啡，是不是？嗯、都可以，一会儿做完之后呢，送给现场的媒体朋友们。所以你来，各位先跟我们说说自己准备做什么。我先做，你说两个吧。他边走，感觉他还边想继续喝的样子。航飞行天团的荣耀首航顺利成功，这个。